电视机前所有的观众朋友，大家早安，大家好。咱这是北海进祥联合船队，咱109年度咱下季正冠第一关的这个比赛。那么咱的肖总会长各分会分会长以及全国所有的交友，大家早安。我是嘉诚。今仔日呢是咱北海进祥联合船队呢109年度咱下季正冠第一关的这个比赛。那么昨昏呢，咱为这个基隆港出港来到着咱凤甲地遮。今仔日呢真好的就是安那伫这个凤甲地遮呢，咱看到这个日头光呢拢有出来日头光拢有出来。那么已经进入到第一关尤其伫顶一关呢，咱这资格赛时阵呢规范的层数都还算不错。所以讲呢，我希望讲今仔日这正冠第一关，所有的交车呢拢会当顺利安打拢会当顺利安打。那么这个呢，咱就甲咱今仔日凤甲地遮的天气状况呢，甲咱交友做一下报告互大家呢先有一个了解。今仔日呢，咱出海的这个公里数呢是180公里180公里的这个公里数。那么咱的这个天气状况，今仔日咱的天气状况呢是晴天，风向是南风，风力4级风力4级。能见度的部分13公里，小影影的部分小影这个风的部分的风势嘛，敢若这4级尔算讲这个南风无真大。不过呢，咱今日这个海水温度的部分的变化应该会较大所谓海水温度以及这个气温的部分，应该它的变化会比较大一点。就是讲海水温度，咱这就已经来到31度伫这个空气温度的部分呢，已经来到着29度，所以讲这就是咱今仔日呢凤甲地遮整个天气状况呢，先互咱交友有一下心理准备。那么昨昏呢咱伫码头吊人作业的时阵呢，嘛感谢咱各分会所有的轿车司机大哥每一个人呢拢真准时，伫咱预定的时间内底呢。到这个码头，配合着咱的作业呢，互咱作业非常的方便以及顺利进行。更加感谢的就是咱的宋执行长咱的肖总会长以及每个分会的分会长，同款有到着咱码头的现场呢甲咱指导，甲咱做关心互咱呢伫这个做下季的这个比赛的方面呢会当一切拢顺利。有这会长以及咱总会长的这个加持呢，咱嘛希望讲，伫咱今仔日这正冠第一关交车的这个规范率原来会当袂歹原来会当袂歹。那么今日咱感觉真好的状况就是安咱有看到这个日头光的部分已经非常的严已经非常的严。那么这个日头光对着交车方向定位有帮助。不过呢，这就是惊讲，因为日头光起来了真早。咱较烦恼的就是讲，这个气温的部分，气温的上升的部分呢，会爬了较紧会爬了较紧。那不过无要紧，咱这呢，等这6点通等6点通那么咱伫6点半呢，咱会准时放假6点半咱会准时放假。所以讲呢，咱这持续观察这个做气温的部分。那么以上呢，就是咱今日伫这个咱海面上，咱凤甲地遮凤甲点这个所在呢。所有的状况，互咱交友做一下了解。刷落去呢，咱要来看的就是咱今日船只的定位以及咱的船只的经纬度。这呢，目前呢，咱今仔日预计的经纬度，就是咱预计的这个凤甲点的部分，北纬呢，咱的北纬是26度43分，北纬是26度43分，东经的部分呢，咱是122度27分。那么这个定位呢，就是咱109年度咱下季正冠第一关的这个做经纬度的部分。那这呢，甲咱交友做一下报告。目前呢，咱真会当看到就是咱 GPS 的部分。这个是咱基隆港这是咱基隆港。那么昨暝呢，咱为遮出港呢，来到这个点
来到这个点了，咱搁开倒转来吼，开倒转来。所以讲呢，这咱看到这个白点咧死，这个白点呢，这就是咱船只的位置。那么十字这个就是咱船只预计到达的地点。那么这咱的经纬度的部分，伫咱 GPS 经纬度的部分，北纬是26度47分。那么小数点那咧下降当中哈，东经的部分呢是122度27分。同款小数点咧下降当中，表示船只呢已经向着台湾的方向开倒转来，咱已经通过咱的放甲点，然后呢才搁开倒转来。所以讲呢，这咱船只渐渐呢挖进咱的放甲点的当中。那么今仔日呢，咱的这个做天气图，包括咱的船天候的位置图呢，我那互咱交友做一下了解。今仔日呢，咱船只咱天候的位置是较挖伫西边吼，较挖西边，这个就是咱正关第一关的位置吼，正关第一关的位置。那么这个所在呢，嘛是咱今仔日咱照都要放出来。不过，咱甲顶一关资格赛，咱有讲过吼，咱船只较挖东边。那么今日第一关呢，咱船只较挖西边，而且呢，咱今仔日头的方向的部分呢是多正南方吼，正南方咧吹。不过呢，今仔日咱这个也做风力的部分。还不错啦吼，风力也无算真大，差不多来到4级左右。伫这个阵风的部分呢，也不大了阵风嘛无大，所以讲今仔日呢，咱这个也做风势的部分，甲咱顶抓呢透这个西南风，小可一寡差别尔。不过呢，咱今仔日船伫这个西边的时阵，透南风同款。你若讲以这个也做细面咧飞的时阵，安尼小可鸟只是安尼小可拄风吼。好加在就是讲，这个风力并无大，所以讲今仔日呢，咱鸟友同款咧等鸟的时阵呢，我咱斟酌看吼，咱淡江这边呢，这个鸟只的这个定落的这个几率会较悬一寡吼，会较悬一寡。那么咱过来，咱就是伫鸟只放出来了后呢，咱所有鸟友才大概斟酌者。顶一关咱讲过吼，顶一关的这个归还率还不错，咱嘛希望讲伫今日这正关第一关。那么比赛公里数嘛已经来到180公里，咱嘛希望讲，伫即关的这个比赛内底呢，鸟只的部分定落的状况，原来会真理想安尼吼。以上呢，这是咱今仔日咱放甲地以及咱的经纬度，还有海面上的所有的状况，互咱鸟友做一个参考。刷落去呢，咱先来看下早起咱前方条的画面。北海联合舰队总会长、秘书长、理事长。大家搞早，个国会分会会长、副会长，各位交友，大家早安吼。今仔日是这109年7月22日，正关第一关，现在差不多这4点半左右，咱的船只已经来到放甲点啊，这头前这是咱国会派出来的这个工作人员，准备来去验风条，请各位交友做阵来去参观。6688，这位大头，我走。黄条河尾 N7612，黄条完整。黄条河尾 N7637，N7637，黄条完整。收塔完整，黄条河尾 N76公署 N76公署，黄条完整。黄条河尾 N76公2 N76公2，黄条完整。收塔完整。黄条河尾 N7617 N7617，黄条完整。黄条河尾 N7687 N7687，黄条完整。淡江分会黄条河尾 N8400 N8400，黄条完整。黄条河尾
N 8397 N 8397，红条完成。红翔分会，红翔分会，红条后尾 N 7990 N 7990，红条完成。红条后尾 N 7945 N 7945，红条完成。2242，阿照的，后面呢？红条后尾 N 7183 N 7183，哦，啊，这张卡片是交友签名的，哦，大家看清楚哈。红条完成，锁塔完成，红条后尾 N 7151 N 7151，红条完成，红条后尾 N 7109 N 7109，红条完成，红条后尾 N 7172 N 7172，红条完成，哦，这张单是交友签名的哈，哦，完成。哦，收塔完成。红条后尾 N 7165 N 7165，红条完成。红条后尾 N 7150 N 7150，红条完成。红条后尾 N 7177 N 7177，红条完成。哦，这是单交友签名的哈，完整哈。锁塔完成。红条后尾 N 7134 N 7134，红条完成。红条后尾 N 7167 N 7167，红条完成。花莲北海联名，花莲北海联名，红条后尾 N 9923 N 9923，红条完成。红条后尾 N 9920 N 9920，红条完成。大东北海上，大东北海上，红条后尾 N 7592 N 7592，红条完成。红条后尾 N 7541 N 7541，红条完成。大淡水分会，大淡水分会，红条后尾 N 8368 N 8368，哦，后壁加油签名哈，来看详细哦。红条后尾 N 8373 N 8373，红条完成。哦，这加油签名的，哦，来看详细哦。3115 3115，阿照的，一个。哎，好大。红条后尾 N 9067 N 9067，哦，红条完成。红条后尾 N 9058 N 9058，红条完成。完成。红条后尾 N 9051 N 9051，红条完成。完成。红条后尾 N 90
9控，N 9控9控，红条完整。完整。25899，25899，阿照的阿全。大家搞炸。红条号码 N8885，N8885，红条完整。完整。搜查完整。完整。红条号码 N8886，N8886，红条完整。完整。5789，5789，阿照的阿贤，落开。红条号码 N9525，N9525，红条完整。搜查完整。红条号码 N9526，N9526，红条完整。搜查完整。红条号码 N9527，N9527，红条完整。搜查完整。红条号码 N9528，N9528，红条完整。搜查完整。红条号码 N9529，N9529，红条完整。搜查完整。红条号码 N9530，N9530，红条完整。搜查完整。3116，3116，阿照的阿忠。来搞炸。红条号码 N8126，N8126，红条完整。哦，这加油签名哈，挂详细哦，完整哈。哦，收头，完整。红条号码 N8127，N8127，红条完整。哦，这加油签名哈，挂详细，哦，完整。搜查完整。各位战友大家好哈！以上这个咱船艇所有的粉遮南海封条全部拢检查完毕，所有拢完整。等下6点半准时发甲。好，来，谢谢，感谢咱所有的交友头拄呢，咱这个整封条下面呢，所有的这个上船的这个人数呢。封条拢完整封条拢完整嘛，感谢咱所有这放甲人员以及阿照的上船，甲咱做伙作业伫这个做封条的部分，甲咱所有交友做一下报告，所有的封条拢完整。那么经过咱头拄这个整封条这个时间了后呢，咱这个当看到整个咱这个海面上，头拄咱讲日头光有出来但是呢，在伫日头光遮多一大片的这个乌云。一大片的这个乌云呢，日头光多伫遐出者密者安尼不过呢还好，这安尼并无影响日头光伊的功能啦并无影响到日头光的功能不过呢，咱今仔日除了这个风势部分搁来注意的就是这个温度搁来注意的就是温度。那么这个温度的部分呢，今仔日讲温度爬升较紧，因为咱今仔日的这个比赛公里数呢，已经来到180公里的这个距离那么180公里的距离呢，那照正常的这个时间来去算，应该差不多伫3点钟左右。所以讲伫这3点钟左右的这个时间，温度这个爬升呢，
是咱今仔日较关键的较关键的。风力的部分呢，因为四级的这个南风呢，对鸟只来讲并无啥物影响并无啥物影响。所以讲，真正状况也是等鸟只放出来了后，互咱鸟友了解咱这个做观察了后呢，了解一下鸟只今仔日定落的状况。目前呢，咱所有的这个压鸟的人员呢，拢已经伫甲板顶伫这个甲板门顶呢，咧 stand by 等咱6点半会准时来放鴿6点半准时来放鴿。目前呢，伫咱的船头的部分呢，有2只的这个做海鸥，2只的这个海鸟呢，准备要来带路准备要来带路。所以讲呢，希望咱今仔日这个正关第一关，咱今日这个正关第一关呢。这个鸟只呢，定落的部分拢会当真顺利。不过呢，今日咱共款压鸟的人员看嘉诚讲你甲这个大条的领大安尼是毋是讲今日所有鸟友准备领大条的？咱就拭目以待拭目以待。这呢日头光阁出来咱正看到日头光阁出来。不过呢，伫这日头光的下面呢，这片的乌云我未细大我未细只。那么这个袂细只这个乌云内底呢，咱这个日头光就是黏伊有黏伊无，黏伊有黏伊无这呢是咱今仔日海面上遮大概的这个状况。那么咱看会到的就是影的部分今日咱这是伫咱放甲地遮，这是小影小影的状况，所以讲呢嘛不至于影响到伤济袂讲影响伤济。所以讲今仔日呢，咱已经是入到这个正关第一关嘛，是这个比赛公里数呢，已经到180公里的距离那么到180公里的距离，咱希望讲今仔日呢，鸟只放出来了后，拢会当真顺利拢会当真顺利。那么离咱这个做放假的时间差不多也7、8分钟左右，咱搁再一次呢，看到咱这个船只的定位咱再一次来看到这个船只的定位。咱今仔日呢，预计到达的经纬度就是北纬26度43分，北纬26度43分，东经呢122度27分。那么这个定位呢，就是咱下季正关第一关，嘛是出海公里数180公里，伊的正确定位地点那么目前呢，咱的船只已经渐渐呢，挖伫咱的这个做放甲点渐渐挖伫咱的放甲点那么咱伫6点半，咱的准时船只会准时到达这个定位点会准时到达这个定位点。那么这个呢，咱要看的就是咱的这个做咱的海图的部分。这个海图的部分呢，咱搁再一次呢，互咱鸟友了解，咱今日船只停靠的位置。今仔日呢是咱北海进祥联合船队咱下季正关第一关的这个比赛。那么比赛公里数为基隆港出港，一直到咱的放甲点呢，这个距离呢是180公里的距离。而且呢，咱船只停靠的位置船只停靠的这个位置呢，是较挖伫咱西边较挖伫西边。因为甲咱这个做顶一关资格赛的部分，资格赛是较东边，那么今日已经较挖西边那么挖西边的时阵，倒一个就是今日咱的这个风势的部分因为风势是透南风，那么透南风的时阵呢，鸟只今日放出来了后，可能我小可会顺风势，小可走一下船尾。那么伊若伫船尾趴一了，固定了，稳定了后呢，应该会当找到足好的这个方向感。因为今仔日呢，咱头拄有看到日头光拢有出来咧加持，太阳公公有出来加持的情形呢，鸟只呢伫定位的方面就较无啥问题那么今仔日的问题，敢若差伫倒位就差伫讲这个温度的部分。那么这南方今日4级的这南方呢，对鸟只整个飞的这状况来讲袂讲影响真大袂讲影响真大。所以讲呢，整个咱今日正关第一关的这个状况呢，伫遮咱报告咱所有的鸟友了解互咱所有鸟友做一下参考。以上，谢谢。
咱所有的这个放甲人员呢，咱甲板顶所有放甲人员拢已经就定位，拢已经准备好就定位啊。目前离咱放甲的时间要6分钟，还有6分钟，还有6分钟哈，离咱放甲的时间要6分钟哈，要6分钟。那么今仔日上船的鸟只呢，经过顶一关这个资格赛洗礼了后呢，咱今仔日所有上船的这个鸟只呢，拢算讲精英啊吼，已经算是精英。嘛希望讲伫今日这个正关第一关的比赛，所有每一只上船的这个鸟只呢，拢会当真紧真紧放出了，真紧就会当定了真紧就会当定了。那么今仔日的比赛公里数，咱有讲过为这个基隆港出港来到咱放甲地遮有180公里的距离。那么这180公里的距离，咱以鸟只正常的这个时间来换算，差不多伫3点钟左右，就会当陆陆续续看到鸟只定落啊所以讲呢，基本上咱飞了较紧的鸟只呢，应该伫差不多9点半、9点40左右呢，就陆陆续续会当看到鸟只定落的状况。不过同款咱希望讲今仔日的这个气温的部分，莫伤热了伤紧，温度莫热了伤紧。因为今仔日这正关第一关，咱袂歹，就是讲太阳刚有出来，有出来做加持。有这日头光了后呢，鸟只方向定位会更较明确、更较准，而且呢定位也会更快一点。因为这南方4级的左右呢，4级的这南方的部分呢，咱鸟只若等下放出来了后，可能基本上伊会升升向咱的船后会升向船后。那么向船后的时阵呢，因会做一个叫做盘旋甲稳定的动作，然后呢再向前飞，再向前飞。这是咱今仔日大概上呢，咱放甲地遮的状况。和咱所有的鸟友一个数据有一个数据，会当来去评估今仔日规范的陈述。那么今仔日咱有讲过这个船只船只停靠的位置位置较我伫这个西边，嘛会使讲是咱整个夏季比赛呢。上我西边的一届，上我西边的一届。那么，咱嘛希望讲，伫这个上我西边这届呢，咱有一个真好的这个送分，有这个真好的送分。所以讲呢，以鸟只速度来讲，只要伊若甲唔惊拗翕，3点钟其实算讲这小 case 呢，3点钟算小 case。所以讲最主要，这个叫做会当耐热啦，鸟只会当耐热，有这个耐力。真紧的，咱希望讲伊会当定量所以讲3点钟伫这个差不多9点半、9点40左右呢，所有鸟友咱若讲陆陆续续看到这个鸟只定落了后，咱嘛希望讲大家拢会当透过这个咱的通讯软体会当大家互相告知一下，互大家有一个心理准备安尼那么这离咱放假的时间差不多要够30秒。离咱放假的时间要30秒，30秒。好，来，离咱放假的时间愈来愈晚，要够10秒的时间，还有10秒。放假。好，来，咱伫汽笛声响的时阵，鸟只总啊放出来今仔日这个鸟只放出来状况非常的好，还不错出来了后，无讲一个手带位后壁，向做一个扭去也无做一个扭啊做后壁，无扭啊做后壁大阵的鸟只出来了后咱看全船所有鸟只放出来了后，小可批伫船尾，小可批伫船尾。但是呢，伫这个船尾了后，真紧咱看到的就是讲鸟只的这个叫做稳定这个稳定的部分真紧就掠稳定较熟的鸟就是安尼出来了后呢，伊袂去因为风势关系，总爱一直拖喺后壁，袂去风势影响，
一直拖在后壁。那么今仔日咱有看到吼，鸟只出来了后，向伫啥物，拢差不多集中哦，这集中拢伫差不多1点钟、2点钟、3点钟的这个方向。哦，这集中伫1点钟啊、2点钟这个方向来飞。所以讲呢，1点钟、2点钟的方向就是安那，较我西边这边，较我西边。所以讲共款哦，今仔日鸟只伊这个飞行的路线以及路径的部分。哦，爱搁做真大的这个修正，哈，爱做这个修正。那么这个呢，鸟只出来了后呢，才开始咧做稳定甲贴定的动作。那么希望讲呢，所有鸟只拢较巧咧，吼，对号着定，吼，对号着定，而且呢，着定了后，莫讲伤大定做伙飞啦，吼。你若讲啊，200-300只、200-300只安尼一定一定安尼扣咧呢，应该定落的机会就会较大。啊，愈大阵扣愈大阵，毋是讲袂定力，但是呢，扣愈大阵呢，有诶你若用包里中呢，你若讲迄个特别切出来，嘛会较歹。所以讲呢，其实咱若讲鸟只定数，伊若跳了水，哦，就是讲差不多一定的部分呢，拢差不多伫200-300只左右，迄个状况也算是真理想诶。那么这个呢，跳定完啊，差不多渐渐完成啊，吼。目前呢，咱这个看到拢是较大批鸟拢跳做伙。拢总即安尼看起来，咱咧看1、2、3、4、5、6、7、8，差不多跳做8、9阵左右吼。那么这8、9阵的这个鸟只的状况呢，咱讲实在吼，安尼跳起来阵算讲真水吼，跳了真水吼，毋是讲真大群做一阵。那么伊这目前呢，一阵做伙呢，毋是讲从啊直接安尼一阵哦，因为阮那跳伫那。前进的这个过程内底呢，鸟只会共款会搁那跳定吼，会搁那跳定。那么其实吼，今仔日鸟只出来了后，东边就是咱的9点钟、10点钟、11点钟的这个方向的部分呢，基本上鸟只拢无伊这个方向过。哦，基本上鸟只这个叫做11点钟一小阵尔，哦，敢若11点钟一小阵。那么甲这个叫做1点钟、2点钟方向的鸟只落去比呢？1点钟、2点钟的这个方向的鸟只呢，较大阵，哦，这较大阵。那么11点钟方向这阵的鸟只呢，就较无遐大阵。伊是11点钟一直伫遐饿，哦，这遐咧饿的当中吼。好来，咱摄影师这咱先带一下11点钟这阵的鸟只一下吼，11点钟方向这阵。11点钟方向呢，都差不多敢若剩一阵尔。哦，伊头拄鸟只放出来了后，咧飞的这个状况呢，咱的观察，咱正看到的，都差不多一阵。11点钟方向，就敢若一阵鸟只尔。那么1点钟甲2点钟方向的这个鸟只的部分呢，哦，较一致哦，而且呢嘛较济，哦嘛较济较大群啊呢。而且今仔日呢，咱鸟只飞这个高度的部分，也算飞甲真悬吼，也飞甲真悬。啊，这11点钟方向这个鸟只呢，一个手尔，咱我强要无看到影只吼。包括咱1点钟、2点钟方向的这个鸟只呢，嘛拢已经消失无踪啊。这目前呢，伫我3点钟左右方向，这还佫一阵吼，当咧赶吼，才有一阵当咧赶，无真大阵，但是呢，那咧赶当中吼。飞的悬度也算真悬，拄伫云的当中，云的中遐。共款吼，这阵这目前咱镜头咧带这阵呢，这算伫2点钟方向的吼，算伫2点钟方向的。所以讲呢，今仔日大阵鸟呢，啊，应该拢会伫西部这边，哦，就是淡江啦、淡江沿海这边呢，啊，来做定量。当然，咱东部这边呢，咱咧讲的，就是讲它多一阵这11点钟方向这阵，哦，伊若讲路径的迄个修正无收到转来呢，咱东部这边应该原来加减对，差偏头角吼，差偏头角这个裤子遮会定量。伫咱北海的进翔比赛内底呢，咱北海的迄个登陆点啦吼，咱这登陆点的部分会使讲。甲南海比起来，咱的登陆点小很多，哦，加足细。那么鸟只的这定量的部分，真正除了靠熟度以外，倒一个就是
伊的飞行路径的修正，包括这个抛物线式的飞行啦、直线的飞行啦，以天气无共款的状况，以季节无共款的状况呢，爱看鸟只的速度来去做调整。所以讲呢，伫这个夏季的比赛呢，除了讲会拄到杜风以外，多一个就是讲这个气温的部分。气温啊炎热，愈来愈翕，愈来愈翕的时阵，其实对鸟只来讲，拢是真大的考验真大的考验。所以讲呢，咱夏季会使讲，伫咱北海来讲，夏季这算讲真苦战的这个季节。不过呢，咱伫遮感觉真正赞的，就是讲所有的饲手的部分，咱的教练的部分啊，以及咱伫咧选择矫正的部分大家拢真认真真认真咧选教练嘛非常的厉害。伫每一个季节呢，参加每一个季节的比赛的时阵，咱所有的这个教练拢用尽心力啦，希望讲伫冬季拢会当摕到好的成绩。那么这个呢，咱鸟只放出来了，经过的时间当安尼经过这差不多7分钟左右，伫咱放甲地呢，鸟只拢已经离开拢已经离开连一寡老米就是讲线米的迄个鸟只拢无，已经拢出去已经拢赶出去那么再一次甲咱鸟友做报告，今日大部分大批的鸟只呢，集中拢伫2点钟的方向出去。那么有一小阵一小阵是伫这个11点钟的方向出去。当然，这个方向，这是咱伫放甲地遮所看到的但是鸟只呢，伊伫飞行的这个过程内底，特别定落的这个过程内底，因会哪修正因的路径，因会哪修正因的路径。所以讲呢，因会安怎扣，这就是要以实际鸟只定落了后呢，来去做评估。不过呢，咱今仔日所期待的就是安那，这个温度的部分，温度的部分卖爬升伤紧，因为180公里呢有差不多3点钟左右的这个飞行时间。3点钟的这个飞行时间来讲呢，你若温度爬升得太快，对鸟只有的体能调节了较无好势，有的鸟只较袂堪的。因为今日共款南方小可有杜风的状况，所以讲呢，希望这个温度卖爬升得太快而且呢。沿路整个能够顺畅无啥物云啦、雨啦，是讲阵风加大的状况的时阵呢，相信今仔日呢，鸟只伫这个预定的时间内底会当真顺利的来定落。那么，这个目前呢，搁看一下咱所有海面上，咱搁顺一下互咱鸟友看讲，所有鸟只拢确实已经离开咱放甲地遮。这目前呢，咱看到敢若蓝蓝山山剩几只同款。飞的方向也真准确飞的方向也算真准确。我那掠伫2点钟左右的方向一直出去。所以讲呢，这个2点钟左右的这个方向呢，表示是伫西边伫西边。那么你若东边的部分，就是10点钟、11点钟这个方向呢，这是算东边。所以讲今日咱共款鸟只路径的修正真重要真重要。所以讲伊要踮倒位定落呢？尤其你若西边遮出去的鸟只，真正要有一个抛物线，因为除非讲鸟只真正足勇的，讲要硬甲拄转去，你若小可抛物线的修正呢，伊咧飞伊会较轻力一寡，而且呢，加上讲大阵的鸟只带做伙，大阵鸟只带做伙的时阵，彼此互相相牵相挽的时阵呢，会较轻力，嘛较袂遐食力呢。你若搁规阵咧带，对了着阵的是规阵咧带。只要看到一只2只定落了，只要规阵对做伙，咱咧看见鸟的迄个做时间就真接续真接续。所以讲呢，今仔日这就是咱北海正向联合船队，咱109年度夏季正关第一关的比赛。那么比赛公里数呢180公里。今仔日呢，咱放甲地遮天气状况再一次甲咱鸟友做重复。咱的天气状况是晴天，头的风势呢是南风。风力的部分有4级南风4级的风力，能见度13公里，能见度13公里。那么这个小影，海水温度31度，空气温度29度以上呢，这就是咱今仔日正关第一关大概的状况报告咱鸟友了解。那么已经看无啥物鸟只来，这伫海面遮呢，
还阁有一阵吼，哪咧赶吼，才有一阵哪咧赶过来。无大阵，无大阵，咱看镜头带会到啊未？带会到的时呢，咱共款，互咱鸟友参考吼。这阵鸟只呢，饲伫海面吼，较饲鸡咧飞，饲较鸡咧飞。这阵鸟只呢，会使讲所有的鸟只，今仔日这阵飞上低，而且呢，伊的这个做数量呢无济，拢超100通只左右，780只100左右，因为小可有拖开小可有拖开。那么今仔日呢，真理想的、真好的，咱感觉袂歹，就是安那日头光日头光很明确。这日头光真明确的时阵呢，鸟只出来，伊伫咧定位的这个过程内底呢，伊会搁较紧，定位会定得更快一点。鸟只你若定位愈紧，加上天气好呢，其实真紧伊就离开咱的风甲地啊。这就是咱今日正关第一关鸟只。另外呢，伫这个做3点半钟的部分呢，我那搁一小阵3点半钟的部分搁一小阵，我那饲伫海面我那饲伫海面。这目前咱镜头看到这阵呢，嘛向伫2点钟左右的方向，一直出去后来这3点钟方向左右的鸟只呢，我那搁一阵搁一阵倒过来这阵我那无济这阵差40-50只左右。我那飞鸡我那拖做伙有规定结做伙拖咧。这就是今仔日呢咱上尾批上尾批的鸟只。我那揪起来揪甲这个关度我那揪起来有啊，这就咧修正路线，伊本地批为这个做准头11点钟的方向，结果搁揪倒转来1点钟。所以讲鸟只呢，伊伫这个做登陆的这个过程内底，因会陆续去修正因的这个飞行的这个路径。其实咱这个科技也非常的发达伫鸟只的这个定位的方面呢，有的同款原来会使用 GPS 落去做定位，包括这个鸟只的这个飞行的迄个状态，伊的路径安怎修正，安怎拍箍，拢真明确。伫鸟只等于甲图啊内底呢，咱家伊的圈仔摕落来呢，咱就马上会当读出它的路径。所以讲，伫科技的帮助下呢，咱嘛真明确会当知影讲，这个鸟只飞的这个状况甲伊的生命。这呢，我看到准后有一阵咧拍箍，这阵呢我那无大阵差不多大概200多只左右，100-200只左右呢，伫遐咧拍箍。今仔日呢，鸟只放出来了，还无算讲真细线还无算真细线。咱有讲过，因为这个日头光有出来了后呢，鸟只伫定位的方面伊会较紧，而且拆电的部分你也看像今仔日这个气候今仔日这个日头光的状况，鸟只出来了后，伊的拆电速度非常的紧伊的稳定，包括放出来了迄个稳定度，拢真紧就稳定落来。那么除了讲真紧稳定落来了后呢，倒一个就是讲伊伫拆电的方面，我那真紧就拆电拆好势。好来，再搁一阵飞过来再搁一阵飞过来。来，伫3点半钟、4点钟的方向来遮嘿。来，这有几只我那咧赶我那咧抄要向前飞去啊。所以讲今仔日呢，咱观察到，咱所看到的，就是讲大阵的鸟只呢，拢伫西边这边，差不多伫2点钟左右的这个方向，拢伫差2点钟这个方向。而且呢，
这个决定的部分，咱感觉非常的理想，就是讲100-200只、200-300只的迄个决定，那么大细阵带做伙，这对鸟只是有帮助的。这还阁有一大阵吼。所以讲呢，咱若讲安尼一大阵一大阵安尼带出去，相对相路呢，相对相路，伫这个定律的这个部分呢，那见鸟了，踏地鸟只就一直落来啊，就一直落来。希望讲今仔日这个唯一的，就是安那气温的部分，咱希望气温呢真平稳，真平稳，莫讲爬升的太快哈。那么经过这个20分钟了后呢，你看伫咱放甲地遮，分热的部分拢变大大吼，分热的部分拢变大大，所以讲呢，这个大大的分热也算袂歹，就是安那，这个日头光呢，那有悬的时阵，伊会小可知影。那么有知影的时阵，表示安那，表示鸟只咧飞呢，伊就较袂遐热。希望讲像安尼分热呢，就安尼黏伊炸着呢，其实这算好的现象哦。这个现象就是安那。鸟咧飞的时阵，有去这个影炸着的时阵，伊就袂遐热吼，袂遐热。这就讲气温的部分，若讲安尼像安尼状况持续落去，一直甲鸟只定量呢，咱就免烦恼啊吼，就免烦恼啊。再经过一寡时间尔吼，咱有讲过吼，这个伫放甲地遮。整个气候的变化拢是瞬息万变，你看像云的部分，它都也真清。那么这伫咱这个放甲地遮，咱就看会到吼，大片的云拢一直卡下来吼，拢一直卡下来。不过这个云呢，伊的好处就是安那，会当查影，会当查影，一寡所在呢，伊影查会到。你若影查会到的时阵呢，表示讲安那，整个气温的爬升，伊袂讲游遐凶，袂游遐紧。以上呢，这就是咱今仔日北海进祥联合船队咱109年度夏季咱正关第一关比赛，整个咱放甲地遮所观察到的状况一直甲咱鸟友做报告，嘛，互咱鸟友做参考。后来咱这呢，利用一寡时间呢，因为鸟只咱已经看较袂到啊吼，咱就看一下昨咱伫码头吊人作业的画面。伫遮呢，同款吼，感谢咱所有的轿车司机大哥每一个配合所以讲呢，咱昨伫码头吊人作业呢，这真顺利真顺利，大家呢拢真准时到这个码头互咱的这吊人作业呢非常顺利的进行。嘛，感谢咱各分会分会长以及所有鸟友的配合，谢谢，感谢大家哦。
大概啊，互咱交友我那了解者吼。那么咱这呢，咱共款吼，伫即季咱嘛非常感谢咱总会长以及咱的这个执行长啊，伫即季呢，咱扫盲的部分扫盲的部分。那么这扫盲的部分，我那互咱交友了解者，因为呢，咱其实伫这个山顶咧巡照盲真正讲的非常的辛苦吼。盲仔卡的部分，咱嘛知影盲仔卡比啥物搁较狡猾所以讲呢，咱这个巡盲的部分，我那伫遮互咱交友了解，其实咱拢有处理着足侪这个照盲那么咱会伫咱往后每一关内底呢找时间甲这个取缔歌王的部分，互咱交友了解。同时呢嘛共款甲咱交友做呼吁。如果知影倒位有这个盲仔卡的消息呢，咱嘛希望讲向着各分会落去做通报各分会呢会配合总会者呢共款进行处理。嘛感谢咱这个咱的检调单位伫今年咱这个夏季今年这个夏季呢，咱的取缔动作内底咱的检调甲咱的检警拢有配合咱的动作伫遮呢一并甲因讲感谢搁较感谢就是咱肖总会长不遗余力甲咱的执行长甲咱宋执行长因为咱拢真辛苦这咱就来看咱今年陆陆续续处地方的这个画面。你卖谁？你卖谁？你卖搞谁？你平说话怪怪呀！你这边来收起啊！我先把它挂起好了。好，清理完毕了哈。都清理完毕了哈。北海联合船队7月15号，现在时间差不多1点多。这是早上在巡视的时候发现的2件黄字，这个是第一件，算小件的，底下还有一件大件的。这个地点是在杨梅球场后方。昨天我们鸽子也在那边撞我。哦，开始破了，紧。过来，这个过来呀！这条街讲说快点。过来。嘿，迄中迄锁啊，甲扭几把安尼收口收。哎，这个是第一件，我们尽快清除，再去砍第2件大件的。另外那一件大件的蛮大件的。
现在人员就定位，马上就砍除。你看，讲你点那袂看，中迄条锁啊，先扭起来。扭着来啦。一条。嘿，规个我扭碎起来，一人徛一边，做伙读。啊，网啊则袂卡遐有诶无诶。